大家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那么提醒大家特别注意尼莎台风哦，这个气象局已经针对尼莎台风发布了海上以及陆上的台风警报。那么接下来影响最显著的时间就是在周末这2天，也提醒大家提早做好防台准备。我们从中央气象局所公布的这个台风的路径上面可以看到，目前它的中心位置呢是在我们恒春的东南东方哦，正持续以每小时大概16公里的速度往西北西的方向在移动当中，速度不算是很快。那么从它目前的路径上面的话，也可以看到，预计大概是在礼拜6清晨8点左右哦。礼拜6清晨，它的7级风暴风圈会碰触到我们台湾东部的陆地。明天晚上，台风的中心眼有可能会从花莲、台东附近登陆。那么到礼拜天的时候，台风中心眼会逐渐进入到这个台湾海峡附近。所以影响最显著的时间就是从礼拜6的清晨开始，我们东半部地区就会陆续有一些风雨增强的情况了。那么到礼拜6的深夜到礼拜天的这个白天，几乎一整天，把我们东半部地区还有中南部地区都将会是降雨的热区，影响最显著的这个时间点就是在这个地方。那么影响最显著的这个地方，我们中南部、东半部要特别的留意。就在我们中部以北的话，也还是要特别的当心啊，因为实际上这个台风有可能是一个穿心台，所以在它通过我们台湾的时候，就是全台湾都会是在7级风暴风圈的影响范围之内，所以在影响范围之内的话，都要特别留意，都有可能会有比较强的这个风或是雨发生的情况。那么来看一下，在这个卫星云图的话，除了尼莎台风之外，目前5号的诺鲁台风持续在日本的东南方海面上。至于尼莎台风，目前正持续往我们台湾的方向移动。从云图上面也可以看到，这个尼莎台风的这个结构并不是相当的平均哦。北部的话，在台风眼以北的地方，其实水汽量是稍微比较少一点点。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这边是太平洋高压的范围，是属于一个比较干的地方哦，所以有些干空气在这个地方让它的这个对流长得比较比较不容易长起来。那么在南边的话，可以看到这边主要是一个比较大范围的低压带，所以有很多的水汽在这边有比较旺盛的对流发展起来。那么除了尼莎台风本身要特别留意之外，要特别当心的是，可以看到目前在南海北部这附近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而且这边水汽量相当的足够，所以这个尼莎台风要特别注意的是，除了它本身对我们台湾的影响之外，礼拜6、礼拜天影响最显著的时间之外，当礼拜天过后礼拜1台风逐渐通过远离台湾之后，还会有后续的西南风会上来，有可能会造成降雨持续到礼拜1、礼拜2，甚至到礼拜3，尤其是我们的中南部地区要特别的留意。我们从模拟的这个预测图上面可以看到，随着台风逐渐的通过台湾之后，我们台湾比较明显降雨。那么到礼拜1、礼拜2的时候，可以看到我们台湾附近还是有这个绿色跟黄色，就代表说降雨会比较显著的一个情况，可能要等到礼拜3、礼拜4之后，降雨才会逐渐的缓和下来所以除了尼莎台风之外，另外要当心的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的，目前在南海北部的这个热带性低气压，而且这个热带性低气压不止水汽量多，其实未来也不排除是有机会再增强成为台风的。所以除了尼莎台风之外，南海北部这个热带性低气压也要特别留意，提高警觉，可能在礼拜1、礼拜2的时候，后续会带来一些比较明显的水汽。来看一下这一次台风会带来如何的降雨的演变。随着台风接近，可以看到礼拜6的时候，东半部的降雨会增加。台风通过我们台湾的这个当下，除了东半部之外，我们可以看到南部会慢慢的变成逆时针环流的迎风面，所以降雨也会增加。所以这个台风的这个对我们台湾影响的演变，大致上就是可以分成礼拜6接近的时候，东半部的降雨会是比较明显，是一个降雨的热区。到礼拜6深夜，台风逐渐通过，除了东半部之外，我们中南部地区的降雨也会逐渐增加。到礼拜天的时候，台风已经进入到这个台湾海峡附近，所以可以看到受到逆时针环流的影响，迎风面是在我们的中南部为主，东半部降雨可能会稍微缓和一点，但是因为有一些环流会绕过我们台湾南端来到东半部地区，所以东半部的降雨还不会有比较明显的减少，还是会有这个阵雨的一个情况。那么到礼拜1、礼拜2就是要注意后续的南边的热带性低气压以及西南季风的这个影响，会带来一些水汽，所以中南部可能陆续会有阵雨的情况。至于北部跟东北部的话，降雨就会有比较明显的缓和
和了。那么在今天晚上各地的天气已经慢慢受到台风外围环流云系的影响，包含我们北部、东北部、东半部地区、高雄、屏东都会陆续有些雨势。那么低温的话大概是26到28度，高温可以来到30到32度。空气品质中部地区要稍微注意，可能会来到对敏感族群不健康的等级。那么在明天礼拜六受到台风的影响，全台湾几乎都有下雨的机会，尤其明天要特别注意降雨的热区是在东半部，明天深夜中南部也要留意。那么低温的话大概是26到28度，中午高温稍微降一点点，30到32度，最主要是因为下雨以及云量增加的影响。空气品质大概是普通到良好的等级，所以最后提醒大家，这个泥沙台风来势汹汹哦，在今天的深夜晚上的时候呢，慢慢的外围环流云系就会逐渐影响到台湾的东半部，甚至包含北部都会陆续有一些阵雨。那么礼拜六东半部会有明显的风雨，到礼拜天中南部以及东部都会有比较明显的雨势，提醒大家提早做好准备啊，不要前往危险的地方，包含在山区哦是比较容易有山崩落石或土石流。那么沿海地区的话是风浪比较大，千万不要到海边去观浪或从事一些危险的活动。